2017全新的 Power Wagon Ram 2500。有点渊源，记得唐大叔第一个皮卡介绍呢，就是2016的那个 Rebel， 是他的小老弟吧，1500。那这一台呢，今年改款之后呢，前脸跟这个1500 Rebel 一样。那为什么喜欢这个车呢？当时 Rebel 呢，有点接近这个越野的皮卡。那如果你说牧马人，对吧？皮卡的牧马人，那就是 Rebel。那牧马人里面有卢比肯，那这一台呢，就相当于是这个。皮卡的 Rubicon， 唐大叔跟大家会详细介绍一下为什么这台是这个皮卡里面的 Rubicon 吧。这台车其实是唐大叔和他朋友两个人这个 factory order 就是定做的，一条一条看大概花了一个多小时，快两个小时。那从颜色到配置到所有的东西一点点看过来的。首先呢，在引擎盖下面也顺便看看这引擎盖，那非常粗犷的，跟3500一样这样子的一个前脸的，那上面写的 Power Wagon， 还有这个黑色的，这个下面呢是个 6.4 的大 V8， 也就是这个克莱斯勒它 Hemi 里面，算是中等大的吧。那在皮卡上面也就这么大了， 6.4， 再上就没有了。那另外呢，前脸这部分大家可以看一看，跟唐大叔当时介绍的第一个 Rebel 一样，那有 Ram 这三个字 ，RAM 三个字呢，只有两款车。一款呢就是这个 Limited 才有 Ram 的标志，第二的话就原来 Rebel， 那只有这两台车。现在呢2500 Power Wagon 有了这个，就变成三台有了。外观上呢，如果你不去仔细看，你可能会误以为是一个1500加高的，但从旁边就能看到了，它第一告诉你 Hemi 6.4 的 V8， 第二2500 Heavy Duty。 那这台车搭载的呢是一个六速变速的，那 Rebel 上面1500用的八速，当然一吨皮卡也是用六速的。第二的话呢，这个颜色不得不说啊，那黑色点缀，红色主色。另外呢，这下面大家可以看到这种两色的黑色在下面，旁边呢过来了，直接就看到这个 Power Wagon。要这样来看 Power Wagon， Oh yeah。 那侧面这一块呢，轮子呢是一个 Goodyear 的285/70/17寸的轮毂。那大概285的话，其实这个应该在32寸左右吧，33这样左右。配的是一个有雪花标志的，还是一个这样泥地轮胎，也就是冬天像在温哥华我们去 Whistler 啊，或者去一些地方，那有雪胎要求的地方都可以去了。那大家若隐若现的看到这一点呢，蓝色下面黄色的就是一个避震的 shock， 那这台车上面已经配好了，对吧？咱们再继续绕到后面来看，那这台车呢是个 Cool Cab 啊，这款车 Cool Cab 配的是 6.4 的这么一个斗。那当时我们选的时候呢，也选了这个有 bedliner 的，就是防刮的。那后面的话呢，也选了脱钩组啊，所以下面有这个 hitch。另外呢，这里第三次出现 Power Wagon 的标志，还有 Ram 的大大的。唐大叔现在站在这呢，就是一个正常视角高度吧，我大概1.73米，看过来是这个感觉的。另外呢，这台车选了这个灯，对吧？可以照这个斗的灯。另外这个斗里面本身也有一些灯，这样方便照明，因为越野好啊。这个打猎也好啊，一些去到外面是没有什么路灯的，所以有这些东西呢可以更好的照明。最后我们再回到前面来，不，这个最值得一提的呢，对吧，越野车前后呢有这种钩，那可以自救可以救人，很重要。另外呢，这台车标配里面是配了一个这个绞盘，这个绞盘最多可以拉到12000磅的这么一个绞盘。大家顺便也看到了前面有 sensor， 而且不像其他车用银色的就比较突兀，这个黑色前后黑色呢放在前后黑色 bumper 里面。那说到这个 bumper 呢，唐大叔以前介绍说跟那个 Rebel 一样，他们是金属的。那 LED 灯我们也选了，对吧？都有 LED 灯。下面呢，那像这样的车呢就跟牧马人一样，它是有这个保护的一些东西，可能大家看不太清楚，那它是下面有保护的 skid plate， 我们叫，或者叫 under armor。外面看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往里面走，看看里面的东西吧。这台车呢虽然是 factory order， 但基本上可以大家理解为顶配吧。像其中一个呢这种，对吧，这种呢 keyless entry 咱们都选上了。打开里面往里面看呢，这个我们选的是皮椅的，那椅子上呢当然记忆椅啊，还有这块的话腰那里可以鼓起来一点比较舒适啊，电动的八个方向的调整啊都有了，加热椅什么的。然后这个皮椅是这样子的，上面也有这个 Power Wagon 的标志，
那颜色呢？灯光有点关系，但是它不是超黑超黑那种，有点这种灰灰的黑色。那配合里面黑内饰，我们再往里面看看。现在真的没这个楼梯，哈哈，上下车，一般人呢还要跳来跳去的，挺有意思。那当然了，现在还没配上楼梯的时候，我们上呢就可以抓在这儿，这样子上，呀呀。好，咱们来看看里面吧。那我们看一看仪表盘这边，往上面看呢有个 Power Wagon 的标志，左边转速，右边是速度，这个和牧马人是反过来的。这个呢，我们已经选了所有的东西是用的。那这台车有蓝牙，对吧？定速的这些，这边都标准的皮卡的一些东西。唐大叔这里先不细讲，那先来看看最主要的，对吧？最有看头的，为什么这个车这么牛逼？首先它六速的，唐大叔刚刚说了一下，六速变速箱，跟牧马人道理一样，这样强度会更好一点。那 please focus。那首先呢，大家看到这个和 Rebel 不一样的，对吧？它是这么一个杆子的，换挡的，所以刚刚提过是六速变速的。那在越野的时候呢，这个车扭力啊、强度啊会更好，拖东西也是一个道理。再接下来可就是不一样的东西，开始重头戏了。首先先来看这里，这个呢跟卢比肯一样，它是可以锁的。那第一呢，现在目前呢，平时开始不要用锁的，锁这种东西一般都是低速四驱的时候在用。首先没有锁，再来前面可以锁，再来前后一起锁。那这台车本身呢是后驱的，跟很多四驱车一样，牧马人是这样子的。那你锁的时候，根据你的情况，有时候特别斜的地方啊，爬的时候会用到这些锁。第二的话呢 ，Sway Bar Disconnect， 这也是跟卢比肯一样的东西，也就是说呢，前面两个轮子的垂直可以伸展的更长一点，当把这个打开的时候。那再往下面看呢，这个东西就挺有意思的，跟牧马人一样，它也是这个东西来调。那平时呢是在 2H， 也就现在的位置，往下拉一档呢变成 4H， 那高速四驱，这个车呢当然也可以被拖，对吧？放在 N 这里的话还是有些讲究的，那真要用到时候再说。那就低速四驱了，这时候低速四驱呢，咱们就可以配合这些锁来用了。Sway Bar 呢倒是平时就可以打开，当你去打猎也好，越野的时候。那这里呢先不细讲。那另外这台车呢，朋友他是家人的关系，他就选的是六座，也就是说呢 ，Power Wagon 你可以选六座，前面三个座，那放下来之后就是这样子。这套系统呢，对吧？荧幕这些8.4寸这些呢都比较熟悉。那这个呢，脱钩组的时候你就可以选这种啊，你后面拖船或者一些它有带有独立这个刹车的系统的时候，你可以调松紧度，那这个连上之后就有用。那这些也是下坡的时候车来控制速度，你来控制左右方向。有拖的模式，加热仪、冷椅、电热的这个方向盘，这些东西都有了。那前后的 parking sensor， 对吧？有时候下大雪的时候啊，经常雾爆啊，你就可以把它关掉，或者停自己家车库，对这个距离比较清楚的，也可以把它关掉，默认是打开的。那这台车天窗是这样子的，那有些人喜欢天窗就会选，有些人不喜欢。但是有的天窗呢，大概都是这样大小的，和1500一样，天窗是这样子。后面座位也是。后面呢应该是有加热椅的可以选到，那就没有冷了。另外的话呢，当然这种皮卡这么大的，你坐在里面啊，唐大叔家里有个1500，相当的舒服。特别车子这么高的时候呢，出去玩的时候，真的说那种开一整天都不会很累，所以是这样子的，皮卡有这种好处。现在我们再次来到这个车的外面，可能大家没有直观的感觉啊，但唐大叔盯着这个轴在看。比起卢比肯，这个就算卢比肯已经最强的轴 ，Dana 44，这个看上去呢，唐大叔没有看这块，感觉上真的有点像 Dana 60或者以上的这种超级强壮的一个大轴在里面。当然里面还有差速锁一些东西。那当然，如果我们喜欢牧马人或者喜欢越野朋友，听到这些东西真的口水直流了。另外呢，唐大叔现在呢把这个车子打开一下。那现在全新车油不多，可能自己远程启动。哎呀，这是钥匙。它会自己关掉，但没关系，咱们听听看。没有什么惊为天人吓人的那种啊，比起 Hellcat 或者那些跑车 SRT 听上去很吓人，但大家听到很低沉的这种引擎声，对吧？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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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哈哈，一个6.4的大 V8 引擎的感觉。那这个车呢，Sway Bar Disconnect。唐大叔刚刚说前面，但现在看来的话，我去研究一下，这个就是 Sway Bar 这个东西，这个东西就是 Sway Bar。
那看来前后都可以解吗？我再去前面看看。那唐大叔刚刚说的可能有误了，看上去是可以解的。那前后面是可以，那前面呢？我们看看前面。那前面也是，那都电子的 three body disconnect。从这个角度看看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东西吗？那 three body disconnect，看来前后都可以解锁。那这个比卢比肯还厉害了，卢比肯呢是一个可以解锁的，对吧？是前面可以解锁的，这个 sway bar 可以打开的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打开之后，大家看到这个有弹簧的地方，对吧？那它可以伸展得更长一点。所以呢，这个本来是轮胎，假如说一边翘起来一边不着地的时候呢，那把这个打开，可能腿伸长一点的道理，摸到地了，这样的话就可以抓地力就有了。很多情况过不去呢，现在就可以过去了。啊，一台，哇，唐大叔上蹿下跳，有点喘了。那今天呢，用比较短的篇幅跟大家，赶快来看看这台，对吧？这个皮卡里面的卢比肯，当然这台车是非常这个专门用途的这种车的。那喜欢这个车是不用说了，都知道，这个为什么买这个车？那或者是说这个想要越野性能最好的，那大家也知道这台车，这个是公认的。当然了，这么说不绝对公平啊，因为唐大叔自己也研究了一些，看了一些，如果说高速越野呢。这个像去非洲大草原 overlanding 这类型的，可能 Raptor，大家看下来也是很好，应该比这个还好。那如果你是把它像卢比肯、像牧马人这种情况越野，说最极端的情况，谁的能力最强，谁上得去，包括这里配的绞盘啊一些东西之后，那大家的第三方也好，大家都知道喜欢皮卡的人，这台车是绝对的王者。那很有意思，这台车真的看到不多的，唐大叔呢也是第一次看到这种现货。现在加拿大也没几台这个车，所以呢，跟大家一起这个饱个眼福吧。特别这台车呢，唐大叔也参与一起来订，所以呢特别有感情。刚刚发照片过去呢，朋友很兴奋，当然他也订了一点东西。所以顺便呢，下一期的这个姊妹篇呢，等朋友到了，对吧？咱们也要道德一点，不能乱开人家车的。所以现在是原装的，看上去已经很猛。改装之后呢，大家可以再来一起看看。好的，好的。那没有订阅唐大叔频道呢，记得赶快订阅了。喜欢这个视频呢，那记得帮我点赞或者分享给你的朋友，一起大家普及知识，一起来分享。当然了，如果你喜欢这样的车呢，喜欢牧马人呐或者克莱斯的其他车呢，找唐大叔支持一下业务。啊，广告事情呢就不多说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白石牧马人唐大叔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